猫人早上好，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我是张航。在本期视频，我们一块走进 University of Illinois Urbana-Champaign Gates College of Business and Master Science in Accountancy。这个是 UIUC，就是伊利诺伊乡民分校，伊利诺伊大学乡民分校，吉斯的商学院会计学的硕士项目。这个 UIUC 啊，简称就是 University of Illinois Urbana-Champaign，大家基本上中国留学生简称 UIUC，好吧？UIUC 的会计学的项目在美国可以说是数一数二。虽然说在百强上面我没有看到这个商学院综合性的排名，各种因素吧，但是在这个大学里面，别的项目不说，就说这个会计学，它是非常非常明白的，非常非常明白的。啊，我之前有多个学生都在这个学校这个会计学的项目里面，两个项目都有。他这个会计学开的非常的在行，就真的是，你就他给人一种感觉就是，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我不是说我内行啊，我是说这个 UIUC 这个吉斯商学院这个会计学，它真的是就是内行看门道嘛，就是真的是内行自己在开这个。它的会计学分两个分支的项目，一个呢是针对本科会计学背景的，另外一个项目呢是针对本科会计学非会计学背景的。上一次我在录这个大学的乡民分校这个会计学的项目的时候，还是将近3年多前的事情了，可能都超过3年了。3年前录到了这个 UIUC，不是说这个项目不热门或者说怎么样，这个项目非常的热门，知道的中国留学生非常的多，非常的多。可是美国，你就让我老说这话，美国5000多所大学，机器，我叫光 ASSP。就是 ASSP 是个商学院的黄金的标杆，光 ASSP 认证的商学院将近500所，每个大学开了十几个项目，20个项目。你说真的，让我老张我张老师我能够点到一个大学的项目，那是其实挺不容易的一件事情，挺不容易的事情啊。所以3年了，3年能这个大学项目能被第二次录这个视频，足见可以说明这个大学的项目还是受到很多人关注了，好吧？前两天在咨询的过程中呢，也学生也提到了这个项目，多次提到这个项目，很多学生都提到这个项目。我们今天呢，就一块来走进这个项目，看看这个项目开设的课程怎么样，会计学教学的质量怎么样。我在我之前的带进来的这几个学生里面，大部分可以应该是基本上每个人都在毕业以后找到了很好的工作，基本都在四大工作，就四大会计事务所。我们一块来看看这个项目，也看看两个项目的分支。今天呢，我们会在两个项目里面先选一个看，我找机会把另外一个再录了啊。我们今天先看非本科非会计学背景的，因为可能更多的中国的留学生啊。不是美，那因为不，可能更多的不是美本的，就是他要求另外一个项目要求是美国本地的，就是 US Institute 是美国本地的会计学项目毕业的学校。那我们看另外一个项目，这个项目就是针对于很多就是非会计学，就不一定非要卡死你是会计生，会计这个专业的本科的背，因为在会计这个专业在商科里面是这样的，因为它会计学是什么是会计学？会计学 Accounting is the language of business，会计学是商业的语言，所以会计学它有自己那一套。他就是因为有他自己那一套，他是一种语言性，他这种系统性的知识，所以他要求很多美国，不光是 UIUC，很多美国的大学在研究生会计这个领域里面，要求学生要求本科是有会计学背景的。尤其典型的就是 MAC 这个项目，叫 Master of Accountancy，就是 MACC 这个项目，很多大学的会计项目叫这个，但 UIUC 这边很聪明，也不说就一定说聪明，他至少还躲开了这么一个 MAC 这么一个项目，它一个叫做 MSA，一个叫做 MAS，MSA 呢叫做 Master in Accountancy，另外一个 MAS 呢叫 Master of Accounting Science，这两个基本上相似的，唯一的区别点就是你的本科是不是一个会计经理。我们今天一块来，我不废话，我把屏幕切给大家，大家一看就明白在说什么，好吧？Master Science in Accountancy Program 就是会计学领域的研究生的硕士的项目。然后这个地方有两个项目，看见没有？我跟大家先说一下两个项目的区别。Master's in Accounting Program，Usually recognized as Accounting Powerhouse，经常被认为会计学的 Powerhouse，意思就是会计学的，就是这种非常就是为这个领域产生了很多大量的这个输送的人才在会计学里面。Gates Business offers a variety of master's program that can prepare you for successful career。这个吉斯的商学院开设了很多的 variety of master program，很多的硕士项目为你的职场做准备。A top three business school for graduate accounting 作为前三的研究生会计生学会计学研究生学院，也就是说 a top three business school for graduate accounting，也就是说在研究生级别里面前三的会计学的学院，with number one accountancy faculty in the nation，以及全美第一的教学的这个教授的。
质量或者教授的能力，在会计学这个领域里面，这个很强啊，这个真的是说明问题的。The number one accountancy faculty in the nation， 这个大学的这个吉斯商学院，就是 UIUC 的会计学也是出了名的，非常的优秀。这我真的张老师拍着胸脯跟大家说，这个项目真的是我很少。我再说一遍啊，没有一所大学跟我半毛钱的关系，但这个大学这个会计学项目是有两下子。Gates Insurance will be taught and mentored by the top experts in the field。这个词用的很好 ，mentor， 因为这个大学的很多的会计学的教授都是来自于四大，就是四大会计事务所的教授之前的工作背景，所以找专业的人来教学生啊。我之前屏幕切过来，我之前跟大家讨论过一个话题，大家是希望你的教授啊，我没有贬低研究型的教授，但是我还是那句话，这是也值得大家思考的。你希望你的教授是白天或者他的一辈子大部分时间是在纽约或者大的城市里面，有了很强的实践的工作的商业的管理的经验，商业实践的经验，退休了，比如说很多你看美国其实他们也是想找这种铁饭碗，就想拿这种退休金，他退休了在大学里面工作教学着，或者说他就是想对社会产生一些价值，或者是找教授，你想这样的人教，还是想要一辈子在办公室里面研究经济学理论商业理论写商业案例那些教授，我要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就是商业你到底以实践为主还是以学术为主，这是永远争辩不出来的一个话题。但是在这个大学里面，很多的教授来自于本身的四大，就是四大会计事务所，我相信很多学会计学的小伙伴毕业了以后也是想进到四大的 right。Gates offer three SDM designated master in accounting programs， 三个会计学的项目都是 SDM 的，也说这个 SDM 很重要，国际生毕业以后有三年的工作的延长的许可，这是美国 Department of Homeland Security， 美国国家国土安全局包括移民局给出来的这个就是认证，一旦这个项目被 SDM 认证的 designated， 毕业以后你有正常的国际生毕业有一年的工作许可 OPT， SDM 的项目有三年 OPT， 当然 online 这个就这是远程的，国际生拿不到这个 F1 的 Visa， 只有就学生签证只有前两个。你看这两个项目 Master of Accounting Science 和 Master of Science in Accountancy， 有些人说在玩文字游戏，它确实是在多多少少有点玩文字游戏的意思，但它为什么要区别一下，因为它其实卡着的就是你有没有会计学的背景啊。The 9 months residential MAS 就是 Master of Science Accounting develop your data analytical skills，data 数据的分，这是九个月，你看这是九个月的项目，看见吗？这是九个月的项目 ，MAS 的项目 ，residential 就是面对面的或者在学校的 ，OK， 在校的 ，develop your data analytical skills 数据分析的能力的技能 ，so you can be a leader in accounting and set for CPA exam with confidence。你可以作为会计学领域里面的带领者 ，and sit for CPA， 什么是 CPA？ 叫 Certified Public Accountant。叫公共的注册会计师，这很多学会计学校必考的一个证，在这个领域里面，这就跟在金融学里面 CFA 是同样的道理。This program is designed for student with 这个项目是针对哪些学生呢？你看啊，它有两个要求 ：a bachelor's degree in accounting from an accredited U.S. institution。这说的是 U.S. institution， 就美国的机构。美国的机构这个词 institutions 机构翻译成可能翻译成中文感觉是什么？这培训机构那边。这个机构讲的是教育型的这种组织，把它你把它理解成这样，比如说大学学院 college universities institutions 这种的，包括你看 MIT 不是也叫，那 你 MIT 为什么叫麻省理工呢？叫 Massachusetts Institution of Technology， MIT Massachusetts Institute 什么 Institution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叫科技的研究的这个叫理工学院，你怎么不把它翻译成马赛诸塞州科技研究机构呢？你要真这么翻译也没错啊，其实说白了，你中文谁规定麻省理工就一定要翻译成麻省理工的 institution 就有机构的意思或者组织的意思，对吧？只是惯用说法，所以这个地方这个机构，它这个地方说的 institution 不是指的是那些，它这里面泛指这些教育的 college university 的这种大学学院或者 whatever， 甚至 community college 社区学院是属于 institution， 它必须是 US institution， OK， 是美国本土的这些大学学院这些乱七八糟的。你看 bachelor degrees， 而且是必须是本科学士学位的会计学的这个领域。然后还有一个要求 US based internship experience， 要美国本土的实习的经历，这一点我估计这也就是说你必须是美国四年商学院或者会计学院毕业的学生，
然后你还有一个在美国本土的实习。你说我在美国，比如说我们举例子，你在美国 ASU 就旁边 ASU 上学，你在 ASU 上学上了四年本科，然后你说哎，我回中国拿一个比如说哪哪哪银行的或者哪哪哪我父母关系的找个实习，那行吗？那不行。那这上面写的就是 US base， 是在美国本土的 internship。 你要说比如说我现在有个 US， 我现在其实 ASU 有一个学生啊，哦对呀，好久没跟那个 ASU 的学生说两句了，我让 Tracy 跟他说两句，真是一说到这儿我想起他了。他在 ASU， 他学会计学的啊，啊我还真得跟他好好让他看看这期视频，还真是一下提醒到我了，这是我常规带的一个学生啊，他是非常热爱会计学，非常热爱会计学，非常热爱，那、啊、别的专业不学，就学会计学啊，他也对商业分析感兴趣，他也选修了数据分析，就是 minor。你看他这个地方不是什么是会计学里面也是 data analytical 吗？也是加了数据分析能力，对吧？然后他呢，他你说美国本土实习有没有？没有，暂时还没有。但是我带他找了一个在校的工作的就是 on campus job， 是算不算实习？算呀，绝对是算的呀。不是说这个东西一定要 internship， 叫是他的意思叫什么？要的是在美国本土的有实践型的工作的经历。你在校工作，你在校工作两年三年，你不比实习强？其实一个性质。他最怕的就是你 UIUC， 其实说白了就是你别在美国上学回国你买个实习那种乱七八糟了，对吧？ US based internship， 这那很多国际生不符合这一项，对吧？所以我们今天看的项目是下面这个。当然了，我录完这期视频我估计立马或者说第二天我就把这个另外这个录了。我们来看今天看这个项目 Master of Science in Accounting。 你看他注意这个用词 Master of Science，是以什么叫 Master Science， 就是 MS 的学历， MS 学历是以教学为主导的。而这个地方 Master of Accounting 它后面加了一个 Science， 但很多的大学 MAC 这个项目叫 MACC， 叫 Master of Accountancy， 是一种 professional degree， 是一种专业性的学历，在会计学里面。这俩其实它里面借用了一个这种大概大家看多了会计学的视频就知道在说什么。在 Master of Science in Accountancy， 它以教学为出发点的 Master of Science，以学历以理学硕士，这个是 Master Science in Accountancy MSA。 The one year residential MSA will build students expertise in fundamental accounting, develop data driven decision makers and prepare students to set for CPA。 三个教学的理念，这你看这你看这儿 9 months 看见没有，这儿一年的，正常来说其实一年的有的也叫 9 months， 所以大学在这地方不严谨，但这个地方两边分开说了，那说明这两个应该是有区别的。 One year residential 在校的 MSA 的项目，你看 Build Student 三个领域 Fundamentals of Accounting 会计学的基础的知识的能力， Develop Data Driven Decision Makers 以数据为指导的，让数据告 Let Data Tell the Story， 让数据告诉我们发生了什么， Develop Data Driven Decision Makers 让数据为主导的数据为主导的决策的能力， And 以及 Prepare Students，就为学生帮助学生怎么样 to sit for the CPA， 也是为学生做好准备 CPA。 你看这个地方 in accounting sit for CPA， 你看上面这个 sit for CPA exam with confidence， 准非常自信去参加 CPA 的考试。但这个地方你看 sit to for the CPA 就稍微弱一点，更多是为你 CPA 做准备，而这个上面这个就是你就奔着 CPA 去的，这个是为你 CPA 做准备。当然了，也许很多人说张老师你在玩文字游戏，我觉得第一我没有玩文字游戏，第二 USC 也没有玩文字游戏。你在美国生活十几年以后，你就能通过这两个语言的措辞能略微感觉到，我不知道他是不是用心了或者在这走心了，能略微的感觉到这俩其实说的强弱度是有的。就是比如说说话 listen， 对，你听着 listen， 你看你好好给我听着，因为语言是跟着措辞是有关系的。所以说你看 prepare students to sit for CPA， 帮助学生做好 CPA 考试准备， sit for CPA with confidence， 要有自信做 CPA。 所以它里面这个更多的还是以教学为主导的，教你什么是 accounting， 我们一会儿看课程就知道。 develop data driven 教学的 for example program design for students， 这个项目针对哪些学生呢？ domestic students who do not have bachelor degrees in accounting， 本地的学生，美国本土的学生，没有本科没有会计学的学历的，会计学他可以学 marketing 的市场学的，他可以学 management 管理学的，这商学的学生可以学供应链 supply management 的供应链。他也许不是会计学的，我之前那个学生就学英语的呀，我之前两个学生其实都是学英语的，
学英语，那就是跟商科说不都没有关系的，八竿子打不着的专业，对不对？学人文学的，学 anthropology 的人类学的 ，sociology 社会学的 ，psychology 心理学的 ，it's not related， 不过没有连贯性的。所以说，当地的美国本土的那国际生，那在美国本土的国际生和在美国本土外的国际生，其实这里面 domestic students 这个地方其实说的有点模糊的这个地方。International student with any undergraduate degree， 国际生 with any undergraduate degree， 国际生任何的本科的学历，任何的本科的学历，你没有说必须是商学的学历，没有说必须是会计学的学历。Student with preferences for residential in-person learning， 愿意在校的，而且是 in-person 面对面的学习啊。所以我们今天看的是这个项目。Online 就不说了，这远程教育没什么好说。看下面说的 ，We develop information engineers and problem solvers， 因为信息的工程师和解决问题的能力的人，这是他们教育的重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The most successful counters are not just number crunchers; they are highly trained, forward-thinking professionals who can make data-driven strategic decisions。这句话什么意思？一个成功的会计师不仅仅是坐在那里天天跟数字打交道了，这是很多人对会计师的一个刻板印象。在我们儿子的办公室的旁边的就是一个会 CPA 的会计事务所，那会计事务所那个老头好家伙，天天永远不变的一尘不变的这个什么呀，这个白色的衬衫，就白色衬衫，不穿外套，那儿子热嘛，不穿外套，哈着个腰走路，天天就是倍儿严肃，这对表情，以色列人 Israelis， 我就问你说怎么对不对啊？反正我跟他聊过两句，反正人也是很沉稳。那你道理可见，你想你的会计师是，你想你的这不是商科里面有句话吗？让找一个学销售人给你做会计，销售就啊，销售什么呀？啊，没问题，老张你交给我吧，没问题。好家伙，你敢交给这样的人算你公司的账？你是希望沉稳的人，所以他跟性格其实每个商科专业也有关系，那就不说的太深了。我就说我旁边办公室的这个就是，天天就这样。就这样，就是会计师。那老头岁数大了，五六十，自己弄一个会计事务所 CPA， 带几个公司给几个公司做账，哎，也就很会计学是铁饭碗。会计学为什么铁饭碗？你公司得报税啊，你个人也得报税啊，对吧？但他这里面几想说的什么？就会计师不简简单单只是跟数字打交道。威尔哈利就是他们大学的理念，就是不能我们简简单单不是在教，只是跟数字打交道的学生。威尔哈利 train。有受过高等教育的，或者是被训练过的 forward thinking professionals， 会计这个其实这个地方说的，我再给大家演讲点说的 forward thinking professionals， 往前思考的有前瞻性的带领者。我们说商科里面四大领域 accounting finance marketing and management， 商科里面四大领域会计学、金融学、市场学、管理学，这商科的最基础的 fundamental 的四个领域里面，你看很多领域里面都跟这四个领域是相互交错的。你说供应链其实跟市场有关系，跟管理也有关系。那在这四大基础理论里面，能文能武，能文商科里面写文章的 marketing management 这些，包括 human resources management 人力资源管理， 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国际管理，其实都属于 management， 它都延展。那你说不分家的会计和金融 accounting and finance， 会计和金融，那么这就是能武的，就跟数字打交道的。在 accounting 和 finance 里面，金融学更多的是往后看，就为从公司的未来来看 ，where to invest， 我们在哪投资？投资你能说好投资一定就能成功吗？你不知道会计金融里面，那会计更多是看公司过去的财务报表，公司过去发生了什么，能理解吗？那整理会计报表报税，看公司过去的表现的能力。但是他那里面其实真正的高级的会计是什么？他里面其实就暗指了这一点。就是通过看到过去来帮助公司，比如说公司在这个方面成本有点效率更低，那通过数据化，通过看到这个问题的本质，然后给到公司的管理层或者他自己作为会计层的管理层，然后来调整这个公司运转的方式，然后让未来节约成本，这叫 forward thinking professional， 以能够思考到未来下一步怎么应用在这个领域里面的啊。Forward thinker professional， 我本来想举个例子，一会儿再说吧。Who can make data-driven strategic decision， 战略性的决策。At Gates Business， 在吉斯的商学院 ，You will be immersed with leading-edge
leading edge curriculum infused with data analytical and power employers demands， 也以开店以就非常顶尖的优秀的教学的大纲，以数据为 data analytical 以数据为主导的 power employers demands， 以及在就业里面这些公司所需要的这些能力。OK， our graduates are leaders， 我们的毕业学生是带领者， communicators 交流者，善于带领，其意思就是善于带领，善于交流， and critical thinkers， 以及具有比较中肯的批判性的思维。很多人说什么叫批判性思维，大家有没有发现，你看很多的海外的博主，他们在思考问题的时候比较的中肯，他们也中肯倒不是说不讲理，因为其实讲理是件很可怕的事情，谁说谁有理，你看两个人打架谁都有理，那中肯是什么，就是能够独立思考， independent thinking， 一个独立思考和一个中肯的思考，在这事情更加两方面都看到，这是 critical thinking 批判性思维。批判性思维不是说你天天去指责这指责那的，好吧。 prepare to lead business into rapid changing future， 来善于带领，善于交流，善于思考的人，商业的带领者，在 rapid changing 的一个未来的思维的这个带领未来的方向。Number one, Canon State Faculty, BYU, 知道 BYU 是什么？ Brigham Young University, 杨百翰大学的会计学也在美国也是数一数二的。啊，我也好久没有，之前好像录过一次吧，那也是很多年前了，录了杨百翰大学的那期视频会计学，有机会再录一下。Number one, Canon State Faculty, 第一的会计学的教学资源。Number three, Business School for Graduate Accounting, 而且这个报告这是在美国可以说，当然了，我也知道有什么 QS 排名，包括 Times Higher Education， 时间的更高等教育那个，我不知道中文怎么翻译 ，THE 那个排名，很多的排名，但是在美国的各个大学里面 ，US News 在里面相对来说是，我觉得不说最吧，但是相对来说是，反正是我只参考这一个，就 US News 这个 World Reports， 这也是相对来说最，我觉得我个人认为最客观、最合理。也是更最专业，但尤其在深耕美国这些大学这些领域里面，好吧。Number three, Business School for Graduate Accounting， 但他有没有他自己问题也有。我在很多期视频，包括当年我毕业的 Temple University 十几年前 ，US News 商学还造假数据呢，你们知道吗？我知道他，但是相对来说，这个很说明问题，就是如果 US News 能给出来在会计学里面第三的位置，那说明这个项目真的是在美国真的是会计学里面数一数二的。Accelerate your career opportunities. 那你的职场发展方向是怎么样的呢？ As one of the largest supplies of leaders in accounting professionals, 作为其中最大的一个在会计学领域里面往美国就业市场里面输送人才的这个学校。We boast more partners in Big Four, 你看四大 Big Four CPA firms, and consistently place graduates in C-suite jobs with major corporations.跟四大进行有着紧密的合作，这个大学真的是这个 UIUC 这个会计学跟四大有紧密的关系。我之前有多个学生在这个项目里面告诉我，给我回馈消息，就是因为我天天带他们，也在辅导他们，刘老师在辅导他们的上课的很多会计学的内容，我有时候也会聊天里面聊到这些。这个大学里面的基本的教授一水的都来自于四大会计事务所。Gets graduate job in the U.S. and abroad， 即使毕业的学生，不光是在美国，以及本土的就业能力很强。With prestigious companies， 以及 prestigious 就是那种高，就是那种荣，就中文直接翻译不通，就是荣耀的，或者说是就最牛逼的意思，按照北京话说，好吧，就是你大家可以看看美国凯迪拉克那个公司的广告啊 ，prestigious like American luxuries， 美国最豪华的那种感觉 ，companies like PwC、IBM、Tencent， 还有腾讯的 Grant Thornton and KPMG、Deloitte、EY and more， 四大都在里面啊，包括一些顶尖的会计事务所，包括腾讯都被提到了。Gates Graduate Candidacy Program enables them competitive advantages in marketplace， 一个在人才市场里面具有竞争力的人才。Employers recognize the value of accounting degrees from Gates College of Business, and our graduates are prepared to add values in careering from day one。那么，周边的这些四大会计事务所或者这些大的公司，他们理解到吉斯大学商学院毕业的学生有能力能够带来价值，并且从入职的第一天就有这个能力。So whether you are a state firm CPA。不管是你是奔着 CPA 去的 and a job with a big four 去四大工作 or just speak the language of business， 你看这句话张老师经常在视频里面说，这不是我说吧，这大学也这么说吧，会计学，而且我也不是从他这儿学的，说真的，会计学什么，会计学 the language of business， 会计学是商业的语言，这句话可能让很多的商科的小伙伴们扎心了，但是
为会计学会计学的小伙伴说一句客观的话，没有会计，商业一切无法进行交流，真的是这样的。所有的商业都离不开最基础的记账，只要你卖出一个东西，你都要记一笔账，你总得知道你卖了多少钱，你花费你的成本是多少钱，你挣了多少钱吧？那什么，你卖出多少钱是什么？是 revenue， 你的成本是什么 ？Cost of goods sold， costs， 对吧 ？Cost of goods and services， 你要不是成本，你服务业像我们咨询服务业人力成本占的公司成本将近 70%， 对吧？你卖出去成本，你卖出个 ThinkPad 这种鼠标，你不得有成本，对不对？你到这塑料件，你不得有成本？你这领带，你不得有成本？你衬衫不得有成本，对不对？你西装你不得有成本，对吧？你有成本，那你 revenue 减，那我说的很简单，里面有很多的，包括什么 amortization， 包括 depreciation 等等的，那太复杂了。简单来说 ，revenue 减去 cost of goods sold， 收入减去成本等于什么？等于 net income。对吧？收入，你的盈利 profits， 当然你们那会计就很复杂，包括你们包括什么折旧率啊，包括税啊，包括 EBITDA 啊等等的。我有我的硕士的学历，所以我知道这些东西。我不想在这视频里面给大家讲会计学是什么，但是我也不是学会计学，但是你作为 MBA， 你每个领域都得了解。所以在会计学里面，会计学的 language of business， 会计学是商科的语言，是一切商业运转的最基础的。Fundamentals 最基础的领域 ，right？Get graduate programs that help you achieve your personal and professional goal， 带领他这个集思的上限的能力，能够帮助你完成你个人以及 professional 专业的目标。OK，all right， 这是他们整个这个会计学的理念。我们来点进来看看这个项目 MSA Master Science in Accountancy， 以会计学为主了。你看这里面中国人面孔很多啊，这一个，这是印度小哥，这是美国人，基本能看出来。你看这。亚洲面孔你可以看看非常多，这他们照相，我不知道这个相片是不是这个项目，但一般大学都会把这个相片是这个项目搁到这儿，基本都是中国人的面孔。 A top master's in accounting degrees designed for any undergraduate majors， 不管哪本科是哪个专业的哪个领域的 any undergraduate majors， OK， add accounting to your skill set and become a business leader in just one year with top rank master's science in accountancy excuse me from Gates College of Business， 也就是说一句广告词，也就是说让在一年的时间里面让你学会会计学，并且成为这个会计学里面的专家，在来自于集思商圈。 This STM designated accounting program is designed for students for all accounting academic backgrounds. A bachelor degree in accounting is not required. 也就是说 STM 的认证呢，你有延长的工作的许可，并且 STM 的项目说明这个项目本身非常的数理化，偏向于硬性技能为主导的这个专业的能力，所以教学质量是有保障的。而且这个 STM 也不是说大学说，哎，我心情好给这个项目叫 STM， 不是的，它要跟美国国家国土安全局和移民局等等的，它一系列的要审核，要提交材料，要这个项目要得到这个认证，很复杂的。它不是说，哎，我们今天心情一好，管这个项目叫 STM 就叫 STM 的。那凭什么呀？你心情一好，大学就叫 STM， 那所有大学所有项目都叫 STM 了，对不对？对吧？是不是这道理？所以也就是说，不管你哪个背景的 ，any backgrounds， a bachelor degree in accounting is not required， 一个本科会计学背景的。专业并不是被要求，也就是说你不用本科是会计学背景。You will develop skills to excel in competitive job markets will become a more professional versions of yourself. 一个相对竞争非常激烈的人才的市场，而且成为你更好的一个 professional version of yourself. The Department of Accountancy features number one ranked faculties according to Brigham Young University's Faculty Research Ranking. 全美第一的会计学的教授的资源。Focus on providing an outstanding student experience, strengthen your business skills, and develop cutting-edge accounting curriculums. 三个理念，这些教授来自于全美第一的会计学的教授的团队，教你三个理念。Focus on providing outstanding student experiences. 一个让你难忘的一个杰出的学生的整个教学的体验。Strengthen your business skills, 加强你的商业的技能 ，and developing cutting-edge accounting curriculums. 一个前沿的什么会计学的教学的课程。 We are now setting application for summer 2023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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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ebruary 这截止日期 February 1st 2023 deadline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 requiring initial visa 你看这里面说的很准 initial visa 也说在美国本土的国际生好像不是在2月1号，哎，真是，你看3月1号是，你看 domestic international， 你看 international require transfer visa， 就是 transfer 你的 service ID 的 I-20三月一号之前，也就是说在美国本土的国家三月一号之前申请，在不在美国本土，在海外的，在就相对美国来说，你在美国海外的
来说，你是需要 initial visa 的，就刚开始那2月1号之前，Number one accountancy faculty 第一的教经济会计资源，Number three business school graduate accounting 全美前三的会计学校照。100% successful outcome for domestic graduate within 3 months of graduation。美国本土的学生3个月的就业率高达8%，很厉害。这是美国本土，然后有些说国际生的，好家伙，我一看到这儿吓我一哆嗦。97% successful outcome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 graduates within 6 months of graduation。你说国际生毕业6个月之内的就业率都达到了97%。你在美国看哪个项目国际生？别说会计学了，哪个项目国际生达到就业之内达到97%的毕业率，这个确实是很厉害。这个数据让数据来，就是典型的 let the data tell story， 让数据告诉你。We are proud， 我们非常骄傲 ，that 100% of 2021 domestic graduate seeking employee found successful outcome within 3 months of graduation。非常的骄傲，本土的学生100%的就业率 ，and international graduates report 97 successful outcome within 6 months of graduating of 2021，在国际生甚至在2021年都达到97%的就业率，那真的是非常高。And one of the, 然后 we boast more partners big four， 你看全是四大的 big four accounting firms than any， 你看这句话 ，we boast more partners in big four CPA firms。than any other university， 超过了所有的美国的大学，不管他没说，还没说 American University， 超过了所有大学，什么进入四大的这些 partners， 这是有两下子。Our graduate consistent go to learn by AMD and Amazon Deloitte， 巴拉巴拉又来了 ，Facebook EY， 各位 Search School JP Morgan Chase， 那 Nielsen KPMG PwC Tencent 等等的，说了一堆啊。We say you get a 这都大公司这边写的。With MSU gain competitive advantage in job market， 巴拉巴拉巴拉又说了，来，你看这儿开始教授课程了，我们来看他开哪些课程。Leading curriculum should focus on data analytics， 以数据为主导的课程，数据化的课程。Technical excellence is given， her outstanding faculty is admitted to exceptional credentials， delivering innovative and market-driven market-relevant accounting curriculums and preparing students to pass CPA exam are essential。Ingredients of our accounting master's program， 也就是说 ，hiring outstanding faculty， 它有多个维度。首先，这个项目为什么这个项目卓越呢？首先，教授的资源是顶尖的 ，outstanding faculty， admitting students with exceptional credentials， 录取的学生也是有 exceptional credentials， 非常卓越的背景的 ，delivering innovative and market relevant accounting curriculums。以市场以人才市场为主导的创新的以及以人才市场为主导的教学的课程的大纲 and 以及 preparing students to pass CPA exam are essential ingredients of our leading accounting firm 以及为了学生奔着 CPA 去的一个好的杰出的优秀的会计学项目基本都是奔着 CPA 去的，这是对于会计学这个领域的学生必考的一个资质。 At Gates 在吉斯商学院，We take all these areas seriously. 我们在每一个上面说这些领域里面，我们都是认真对待的。We teach students to develop and apply analytical oriented mindset to a variety of accounting scenarios, including financial accounting, audit and tax, advisory and managerial and forensics, 以及以分析为主导的，以分析有具有分析能力的头脑的分析能力，在会计学多个领域里面，你看很多的会计学。我老跟大家说会计学研究三个领域 Corporate Accounting 公司会计学 Taxation 税收和 Auditing 审计，你到底很简单，任何的个人公司你要报税涉及到什么 Taxation， 你报完税以后有人审计你的税 Taxation 对吧，你要交税 Taxation， 你报了什么报了税 Taxation， 你交的什么是 Corporate Accounting， 做的是财务报表，那有人没有人像 IRS 美国的国家税务局 Internal Revenue Services 是不是要审核你的税，有，所以叫什么叫 auditing， 包括 auditing 其实是政府的审查，包括内部的很多的 auditing 也有， auditing 是比较复杂一个话题，很多大学沿着这三个方向开，但是你看看吉斯这个地方沿了多少个方向， financial accounting 公司金融审计 taxation， 他说了最主要还是这三项，里面还有 advisory 就是四大的这种 advisories 和 managerial and forensics 以及会计的欺诈，金融欺诈里面的会计的，你想公司都想 少交税嘛，多个领域里面都有，这个就奔着四大去的 advisory 啊。Practice skills is equally important components of learning，
实践也是在教学里面很重要的一点。And guess, we create opportunities for our students to learn by doing through practical, key technical and non-technical business skills. The results are invaluable and help an accelerate personal, 以及他们也非常注重以实践为主导。The MS curriculum is applied to all our students. However, for those students who have previously taken coding courses, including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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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require students to serve our courses replacement, recognize the sufficiency of your pre-accounting education.它的核心的会计学的课程都是针对所有会计学的学生，但是他们也同时理解到有些学生因为已经学过会计学的一些基础课程，他们就会再找给你找一些更加适合你的课程。就这个真的是为从学生角度出发想到了极致了啊！我其实我张老师录视频没有一期大学给过一分钱，我也不在乎这大学给我这一分钱两分钱。我为什么老在说这个项目好？因为这个项目人家 US 全美前三的第一的 faculty， 你觉得人家不明白吗？我干嘛要我不是没有喷过有些大学，大家可以看过很多视频，我也说过有些大学不好。所以说咱们中肯客观的，你说这个地方难道我说错了吗？一般大学开三个方向，他这多开了这么多方向。一般大学他没有做到这么多个领域，他这个地方是从多个维度来教的，他确实是他想明白，就是因为他想明白这个项目才成为了第一的教学会计学的教授的资源和前三的会计学的课程在美国。作为商科四大基础领域，一个 UIUC 啊都能在会计学里面挤进前三去，你觉得他下了多少功夫？那商科金融和会计学里面传统的那些名校，金融的名校像 Warren 沃顿，你以为沃顿吃素的？你以为 University of Chicago Booth 商学院吃素的？不是吃素的，你想竞争有多激烈。And outstanding student experiences, 巴拉巴拉巴拉说了一个，他刚才说了三个维度，一个学生，我们来看看他开的课程，好吧 ？MSA Master Science Accountancy 的这个项目，它的核心课程刚才说了 ，the following core courses is required for every MSA student， 每一个 MSA 的，就这个是针对本科，不是商科。不是会计学背景的学生，所以它里面教了一些比较基础的 body grade business 基础，然后 accounting analysis 会计学分析，会计学分析二，然后 managerial 经济管理性会计学 auditing 审计 taxation， 它基本上前两个是什么？是 corporate accounting 就公司的会计的财务报表 ，managerial accounting 其实也多多少少有点，然后 auditing 审计，然后税收，它永远离不开这三大领域，这是会计学的最基础的 fundamental 三个研究方向，就像市场学你离不开品牌、消费者和市场调研。Now, graduate elective, 然后 student MS may select among the following electives to complete courses required for their degree. 然后接下来选，我觉得这种的开设的思想是大胆的，就是他并没有锁死你太多的课程，而且你看他都是 ACCY， 看见没有，一水的会计学这个部门，他没有说一个会计学的，大家经常会看见很多大学的会计学的那个研究生课程里面，一会儿就看见 FIN 开头的课程，叫金融部门开的课程，金融部门的教授，他这儿没有一水的。全是会计学这个部门主导的，通过这个课程代码就能看出来这是哪个部门主导的课程。你看这不是我提前看吗？你看真有 FIN， 这是一个大学典型，但这个地方是什么？这个地方是选修课程，你可以不选，但核心课程都是会计学这边主导的，那说明这个项目专门有自己的教授团队，不是进行交叉组合来糊弄鬼的。说真的，有些项目就是交叉组合，从 MBA 那边教授弄点教授过来，这边教点那边教点啊，有些大学是这样，大家可以自己看嘛。Advanced accounting， 你可以选叫更高级的会计学，进阶性会计学。Financial reporting standards， 啊，那有啊，比如说美国是 GAAP， 欧洲的，中国有中国的不同的会计学的报告的标准。Data analytics for management accounting 管理性会计学 ，data analytics for fundamental accountancy，statistical analytics for accountancy， 这是统计学的 ，data analytics 数据类的 ，financial statement 这是公司的财务报表，然后 financial statement fraud 这公司财务报表的作假 ，business law 商业法 ，investment 投资 ，advanced corporate finance 公司金融，它这种金融会计不分家呀 ，process management 这为什么 process management？ 为什么这里面会讲到 process management？ 啊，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我先说完，又给大家举个例子，我看我那个。拿两根笔过来，我给大家举个例子，一会儿给大家举个例子。反正说，你看这里面你可以选择的课程是非常的多的，你看这里面都是沿着会计学和金融学不分家的这些课程的选择啊，他还给你个 sample， 比如说 sample schedule， 就是你个大概可以上的这些课程，一年就是这么走下来的。然后还有一个 optional CPA 的 review， 也说学会计学课程这种没有杂的，没有教你什么乱七八糟其他课程，就这点会计学的课程，你看全是 ACCY 开始的。但这个地方为什么要有 process management？ 我不知道它是教什么，但我可以给大家教一个会计学理念，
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的案例，一个好玩的一个东西。大家理解什么是会计学啊？你比如说生产这两根笔，一根红的，一根黑的，这两根笔，假设说这两根笔生产的成本是不一样的。红的笔，比如说售价是十美金啊，假设啊，这 export 笔没那么贵。比如说这十美金这根笔，然后成本是比如说十美金笔成本，比如说四美金吧，好吧。这根黑色的笔卖五美金，然后成本是两美金。那你想，你作为公司，你想多卖哪根笔？我不知道，你觉得哪根笔？那你但是你生产红色的笔可能要求更高的、更复杂。假设说这两根笔不一样，因为我桌上实在没有其他笔了。假设说这两根笔不一样，比如说这根红色的笔它卖的贵，它要求的能力更强，生产这根红色的笔，它要求更加的有技能的员工有技能的工人在生产这根笔。那我大家问你一个大家一个问题啊，比如说这两根生产线都在生产这两根笔，这根生产线旁边站着几个小人在这儿给大家生产这根笔，这边生产线站着几个小人生产这根黑色的笔，两个生产线都在往前动着，生产的利润空间是不一样的，成本是不一样的，对吧？所以这就说，有时候就说什么很多制造厂商说中国什么廉价人力成本，说什么都那些厂商都来中国都来中国制造什么的，不是的，不是，是他们在别的国家找不着有技能的大批量有技能的生产的员工，这才是点的。所以那帮老外什么说中国人力成本这那的，我告诉你一句话怼过去，没有受过教育，你到别的任何一个国家，你找不到在中国，就比如说这么大一群的有富有专业技能生产技能的工人，你到别的国家找不着。生产一根笔看上去简单，其实快速生产是很要求技能的啊。说偏了，我们说回来这个点。所以说我想刚才举那句什么，就是工人的技能影响了两个生产线的成本和盈利空间。但是想一个问题，我不管生产这两根笔，我生产这根红笔和黑笔，假设说我现在这工厂，我头顶上这些灯，我现在面前一二三四五六七，你大家知道吗？录视频有七个灯在照着我，这七个灯是不是都得开着？假设说我这是工厂，我在生产这两根，但这两根笔的盈利空间是不一样的，生产速度是不一样的，那为什么灯是不是都得开着？灯是不是有成本？灯的成本电是不是固定的？你生产线都得开灯，这是什么？这是我们当时学的，叫做 ABC。 什么叫 ABC？ 叫 Activity Based Accounting， 以任务为主导会计学的计算的方式。所以说你看这 Process Manager 也许在教这个，我不知道，看这课程名字看不出来，但是会计学其实你研究了很多的东西，不仅仅是停留在这张纸上了，就是这个财务报表上，很多是当你研究到这个工厂生产或者在公司运转过程中有多个地方成本可以节约或者加速成本计算成本到极致的时候，你在思考什么？你在思考如何战略性的节约这个运转的成本，这种会计学叫战略性管理。所以商业学到最终，学到最后 end of day， 学到最后那一天，不管金融、会计、市场管理，都是在做战略。其实战略是很重要的啊。Additional graduate electives. Foreign courses may be taken student MSc program. However, those courses do not count toward 32 credit hours. 可以上这些课，但这些课不算是32个学分里面的，这些都是奔着 CPA 去的。你看 CPA exam preparation course， 看到没有？然后这儿 professional soft skills 软性的技能，因为你要交流技能交流出去，而软性的技能，你看他那里面，我刚才就想说，这里面课程开的都是硬性的技能，但在商业里面，商人不是哑巴，也不是聋子，你做会计的做得好，你还是要把这些会计信息能够交流出去的。 That is soft skills 软性的技能，是尤其是国际生是很多是缺乏这种交流的能力的，所以这是软性的课程啊。这个项目更让我感到惊叹的是，它还有两个 concentration。它有一个是 data analytics in accountancy， 一个数据类的分析 in taxation， 也就是说很多大学它只能下分到三个领域，就是税收、审计和公司金融。但它不光在首先这些课程里面把这三个领域都包含的情况下，它还有一个数据分析和税收的分支，然后这里面它还跟其他的部门 cross departments去合作，然后学生可以往多个领域里面进行，比如说你看供应链、金融、会计不分家，你还可以学其他的 concentration， 就专注的领域，也就是在专业细分的下面还有再次细分，也就保证了学生的就业的能力。我们来看这两个细分，一个是 data analytics in accountancy graduate concentrations， OK， NKMS accountancy MS， 你看这里面就会计学的一些分析类的课程， data analytics 这是分析，这就是分支嘛，你看International taxations， 巴拉巴拉巴拉，在某一个领域里面可以走的垂直更深，我就不再细说 taxation 税收类的啊 ，corporate income tax， 包括 tax research partner tax income tax 等等的啊。
那么这些是他跟其他部门 cross department 进行的合作 business public public policy 商业和公共政策，因为税务你像美国国家税务局包括你各个国家的税务其实是涉及到公共政策的，这里面可以研究这个领域。然后 corporate governance international business greater concentration 跨国的国际化的国际生的每个国家的快税收的是不一样的 international taxation 国际的税收的法律，然后各个国家自己国家的税收的法律，对吧？ finance graduate concentration 这金融里面的领域，会计金融不分家 information tech IT 审计，对吧？供应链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供应链 graduate，你看你每个领域他想得很细，在这个领域里面这就是这个项目优秀的点。 Master County 这个 MSA 的这个项目你看就业率 100% 的 domestic 197 started his career big four， 在2020年197个学生都直接进了四大，你就想想这个项目好家伙 97% 的，我天，这个项目真的是够猛的。 MSA 这都是 MSA 的，你看说白 MSA graduate 它方向你看 accounting analyst 审计咨询师金融分析师内部审计，然后 manage training staff counts， 然后 tax source， 然后 employee harassment， 然后哪些公司雇佣了他们的学生，你看这都大公司，亚马逊这不是吗， DuPont 这都很大的， EY Facebook GE PwC Goldman Sachs JP Morgan Chase Tencent 对吧，然后等等的 on campus recruiting opportunity 等等太多了，好吧。而这个就业能力你看就业能力还是可以的，但是这个是 Department of Labor， 是整个的会计学的就业方，会计学是铁饭碗，好吧，我把屏幕切过来。哎呦好家伙，我这一激动都没想到录了50分钟了，好家伙，我这真是所以我老是跟学生咨询开个玩笑，就说你有时候上有些教授的课，有些老师的课，你觉得这课一瞬间就过去了，有些课你觉得哎呀，我当年上历史课感觉那么历史课好无聊好慢，时间过了一分一秒，其实就啊，当你专注在这件事情，当你热爱这件事情，你会感觉到这个时间一晃眼就过去了，真的一晃眼就过去了。这录个视频，你说我那么多视频，为什么？其实我每年的学生，我都要面试学生，然后每些学生都在排队进来，因为我每年就只能带10来个学生。那为什么我还愿意去录视频？我热爱这个东西，我有激情在这里。我相信大家能通过屏幕看出来。如果我没有对这个教育，这个跨国教育，这个培养全球化人才没有激情的话，我怎么能坐在这里给大家录600多期视频，每期视频动不动就一个小时呢？因为我热爱这个东西，我讲这个东西我有热爱。我从小看着我爸看着我妈在北京大学的讲台上面，看着我爸在给学生讲课的时候，我们家教北京大学到三代了，我坐这里我对这教育是有热爱的，我是发自内心的在 devotion， 就真正沉浸于在这事情上 immersive， 所以我才能很快的讲。所以我今天讲这个项目，没有一所大学给我这个钱说让我来给他们讲，没有。不是大家都看着什么什么花钱被充斥，没有，这是一个，我也有些大学也喷，但这个真的是一个会计学里面非常优秀的项目。我觉得我要给我一些学生去好好的看一看这期视频，让他们了解一下这个 UIUC University of Illinois Urbana-Champaign 这个 UIUC 香槟分校。香槟分校本身就是个传统的商科名校，它的会计学不是没有人争的领域，会计学、金融学、市场学、管理学，商科里面的四大领域里面，会计学是最基础，会计学是 accounting is the language of business， 是商业的语言，是商业语言，就像英语是一种交流性的语言，对吧？会计学作为一个基础商科领域，兵家必争之地，它能做得这么好，全美第一 BYU 亚马逊大学给出的 faculty research 在美国也是很有说服力的，本身亚马逊 Brigham Young University 它的会计学教的也很好，第一的会计学的教授的团队，全美 US News 就是很公平客观中肯，相对来说极具有参考价值的，给人说全美前三的项目，这个项目自然是一个好项目。那么从这是其他机构，从我的角度来说，我对这个大学看完的判断，首先第一，思维刚开始先把学生进行了分化，思维非常清楚，你是学会计学的，你本科学会计学，你专业人搞专业的事情，你本科不是学会计学的，那你就跟着先开始学社会会计学基础，你别一个大学项目一会儿本科有些学会计，大家想，如果一个大学录取一个项目会计学这个项目，有些学生本科不是学会计学，有些学生本科是学会计学，上会计就是个语言，会计学就是一个基础，那些东西是死的，会计学是死的，你计算方式，数学计算方式，减去成本，那些东西是死，你给这些没有学过会计学的人教什么叫做 revenue discount cost of goods sold on net income， 是 asset 等于liability stockholder equity 这些东西，你给那些本科是学过会计学的小伙伴们，你给他们讲，他们觉得我能不能怎么又听一遍，本科东西又学了一遍，所以刚开始把学生分化就非常清楚，两手抓，
会计学背景非会计学背景，首先第一个学生质量在班里面学生的能力进行分化，很好，不互相参与，有这个概念的系统性概念，会计学学了四年的他有这个概念，没有的就没有，这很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在三个领域里面基础上面他又学了会计的会计造假，或者说这些会计的侦查，对吧？还有就是公司的那个叫什么 advisory， 就奔着四大去的。你想他有扩展性领域，在这扩展这五个扩展性领域里面，再加上这个教授团队，然后继续下分，一个数据分支，一个税收分支，然后还有跟其他部门进行合作。你想把会计学应用在供应链里面，你想把会计学应用在金融里面，你想把会计的知识应用在哪个领域里面，还有进行其他 cross department 分支，就能感觉到他这个学校在这个项目里面，他是投了资源的，投了教授能力的，花了钱的，用心了，想把学生教好，而且事实也证明，当地学生三个月之内100%就业率，国际生六个月之内97%的就业率，是会计是铁饭碗，但你这样的就业能力依旧非常出色，而且他也不是在糊弄学生，学生也没有去很多的乱七八糟公司，你看这些学生去的。我跟那公司去哪？你看这随便点亚马逊、JP Morgan Chase、KPMG 都四大中赫然在列 ，PwC、KPMG、EY 和 Deloitte 都在这边，每年向四大输送197，你看197个学生 started their career with Big Four， 2020年的时候，你怎么竞争这个能力？所以说他是有一定道理，他的胜算是有的。时隔三年再次回来看待这个项目，可能我上一次录的时候2020年数据还没出来呢，时隔三年再次回来这个大学的时候，依旧看到 UIC 三分分校在会计学里面的稳坚韧和它的稳定，它的卓越和它的结束，好吧。我每周五到的免费咨询时间，如果想联系到可以给我发一条 firstsem.lastsemhannessy.com， 来跟我微信联系到 PSMCHNS。 以上就本期视频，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Millions of Chinese students learn at business schools across the U.S. What does this mean for them? Is it about learning and experiencing life? Or is it about personal growth and reaching career goals? Either way, there are both opportunities and risks.Hannessy Consulting Group, we understand the underlying risks and possibilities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nd we employ scientific methods to unleash their potential. We work with students who are confident enough to see challenges as opportunities, who spend their time learning how to build their careers for a brighter tomorrow, who share tears and smiles, worries and desires, achievements and prosperities. At Hannessy,We support global talent's active success, and it's time for you to rise.